刚好碰到那个奕晨，奕晨没有出去，在家里玩，在家里玩没事做，没事做就在家里想这个做这个小孩子玩，没想到一做了，大家都很喜欢。就做了一个那个什么小鸟，走路的小鸟，那个人也是做着玩的，也没想过那么怎么样的。我发上去非常火，很多人都喜欢。那个时候我们就开始就做了